大家好，我是数码狂人。这期给大家带来的是一台苹果6S Plus。客户反映的问题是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调高亮度就会出现阴阳屏，听音乐也会发热，是否正常？主要就是个阴阳屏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。现在的话没有调亮度，也是阴阳屏，左边不亮啊。我们来进入系统看一下，打到纯白色比较明显，看到没有？阴阳屏，像苹果的阴阳屏这种问题的话，是只有在6P 和6 Plus 上面是比较常见的，因为它的屏比较大。如果是单路供电的话，它需要的电压比较高，所以的话，苹果是采用的策略是分2路，然后这一半供电，然后这样的话可以把它的供电电压可以降低到1半。但是如果使用当中，或者是经过水的话，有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，阴阳屏。如果其中一路工作，一路不工作的话，就会出现这种情况，因为它是2路是独立的，所以会出现这种情况。但客户这种描述的这种问题是调高亮度以后才会出现阴阳屏，但是在我们这儿看到没有？现在无论你调低调高都是阴阳屏。调低亮度的时候正常，调高了不正常。像这种情况，这就可以说明一个问题了。也就是说，调低的时候亮度正常，那就证明它的两组的背光供电都是正常的。而在调高亮度的时候，为什么会不亮了呢？这很明显，调高亮度的时候，供电量需求量增大，也就是需要的电流就大了，然后就不亮了。不亮以后，这问题出在哪里呢？如果屏本身没有问题的话，那就是在通路当中。通路的话，也就是说它的电流供应不上。那主要是检测的问题呢？我们现在这个机器，那主要检测的首先是通路当中的小电感，就像保险一样的东西，它电流过大的话，它的通过电流的能力就会降低，然后就会造成这种不亮。另外一种现象就是滤波电容，如果滤波电容出现有问题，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为什么滤波电容有问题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因为滤波电容其实是一个能量的管控，如果它可以对你带负载的能力的话，是很有影响的。那么我们先看一下这机器什么问题。好，主板我们已经取下来，我们发现这个背光问题已经是维修过的机器啊。我们看到这边是有滤油修过的，然后正面的话是有一条线飞过来的，那这边看不清楚，我们把它放在显微镜下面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先看正面嘛，这边是短接了1个电感2个电感，然后这边飞了一条线过来，从这里然后转到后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条线，这条线应该是背光供电的线。然后从这里飞过来，看这条线已经可以看到没有？然后飞了有2条线，从这个位置，然后到这个位置又有一条线，然后在这个位置并联了一个电容，有一个这个亮的2极管没有装，这个背光芯片是更换过的。那么这个呢，它的电路呢就是被人修改过的已经。像这种问题怎么样去维修呢？我们先测一下它这个机器的组织吧，先看一下。正常的机器的话，像6S Plus 上下3个角就是2组背光供电，这1、2角是回路，3角是供电。我们主要测供电就可以，因为它是一边不亮。这2个组织必须是一样的，如果是不一样的话就有问题。我们先看一下上面的组织，680。下面是658，那么肯定有一个是不正常的。那么根据这个现象的话，我们判定上面的这个680应该是不正常的，因为下面这一组是没有维修过的，故障率应该不会出现这边，应该是上面，因为上面这一边的话是管左边的，下面这一边是管右边的，右边是正常的，而左边不正常，所以这机器的问题肯定是在上面这一路。我们再测一下回路2个组织，80、810，另外一个也是810，回路组织正常，那么供电的组织有一点点区别。那么的问题呢？那问题也就在这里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先测一下这个2极管有没有问题啊？正向组织260是有点偏大。我们再测一下同样一个2极管的正向组织230，对不对？它的组织稍微偏大一点。反向没有组织。然后这个电容是改过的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应该是正极的一个滤波电容，是被改过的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，它的电路是怎么样给它改的。
这个添加上面去的电容是正极背光供电的一个滤波电容，它给加在了这里。正常的这个滤波电容应该是在前面这个 CPU 罩子下面这个，可能是从这边从二极管到电容那个位置断线了，然后它给它在这里加了一个滤波电容，然后飞线直接过去，这样的话简单一些，不用去飞到正面电容那里。我们把这个 CPU 罩。好，罩子我们取下来以后，我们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电路已经被改得很厉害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位置少了一个电感，这个电感是更换过的，它用的是应该是5S 或者是其他部位的一个电感啊。正常的电感和这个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两个应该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发现这个电感的体积是非常的小，然后这个体积是非常的大。虽然你装这个电感上去是可以用，但是两个电感呢，如果它的参数不一样的话，它会影响你的输出功率，也就是说，你这个电路的输出功率的大小，其实取决于这个电感的大小，这个电感和电容的配合来决定你输出的功率。如果你更换的电感过小的话，那么你的机器会变得非常的不稳定。也就是说，像我们这种表现的故障一样，你亮度调亮的时候，它为什么会变暗呢？因为它的功率不够。它的功率不够是哪里造成的呢？以我们的经验来看，很有可能是这个电感它更换的太小引起的。那首先像这台机器我们怎么做呢？先把这个电感给它更换掉一个正常的电感。有些电感可以代用的，代用的电感并不是说拿随便一个电感就可以，但是你要考虑它的参数。正常的这个电感是15微亨，通过电流是0.7安，这个电感明显太小，我们给它先换一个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正常的电感是什么样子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两颗就是正常的两个电感。那么它更换出去的呢，体积非常的小，那肯定是不行的。没事，没事，行快。那么你说我一拆到这个烂，你能挖的这个？别把它拆烂。那天那个按住平面那个按住调亮那个，6天，到那电感到剩下会那断线。对你这样大吃来说是没问题的。对于你这样的大吃来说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是我一种发现的，就是我就真的找到问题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电感给它找了一个原装的上去，然后我们来测一下，看看现在是什么状态。好，现在机器已经进系统，现在亮度发现没有是正常了，我们给它调一下亮度来测一下啊。
看到没有，亮度变化是很迅速，没有任何的延迟，然后这边也不会亮度也不会变暗。那么这个故障呢，应该是就是它这个电感使用的太小了。等一下我们可以把这个电感来给它解剖一下，来对比一下，看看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。机器的话，我们就这样先测试几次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机器就 OK 的啊。我们把亮度调到最亮，让它工作一会儿。那我们这边呢，我们给它看一下这个电感到底跟正常的电感有什么区别？为什么说这个电感不能代换这个机器？我们可以首先我们看两个电感的体积是完全不一样的。首先我们看两个电感的体积差别是非常的大。那正常的如果对电子知识有基础了解的话，这样的话是不能代换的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为什么不能代换。我们把这个电感给它戳碎。电感顾名思义，它就是由很多绕在一起的线圈来组成的。一圈一圈的绕起来的，主要就是提供一个能量的储存，在这个位置的话就是一个能量的储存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原装的一个电感，我们给它切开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线径是不同的，这个线径比较粗，这个线径比较细。然后呢，这个线圈量是比较大的。这个线圈的圈数看到没有，非常的多。像这个小电感的圈数非常的少，只有寥寥的几圈，电感量是相差的非常大。所以说代换电感的时候，我们要找两个线径粗细相近、线圈数量相近的，越近其实越好，这样的话才可以代换。像比如说这种体积都不一样大，然后它的线径还差了很多，线圈量也差了很多，像这种的话是不能直接代换的。好，现在这个亮度我们调到最亮状态，也是让它工作了一会儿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么这台机器的主要问题呢，就是在上次维修的过程中，师傅采用的这个电感更换，采用的电感不恰当，所以造成的这种问题。所以说，像苹果这种机器维修的时候，尽量采用原厂的配件或者是拆机件，这样的话是最稳定的。也是最不容易出问题的。好，这台机器我们到时候再给它老化1个小时到半个小时左右，如果是没有问题的话，那么这个问题我们就解决了。那么这期的视频呢，我们就拍摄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们可以继续关注我们的视频。